但也绝对不是穿着狼皮的羊，你以为我在那吓唬你呢，在那咋呼呢？披着狼皮的羊，实际我很懦弱，你想怎么欺负怎么欺负，绝对不是超过狼，连狼连羊都吃。这就是今天题目。小可鲁德先生能不能用这个题目啊？小可老是把那题目搞得吧渗人呼啦的，然后都打点击率啊。小哥一个月我听说现在拿将近几万美元点击率费，路德一个月现在拿了六七万，你一点不分给你过书啊，都不给我点杯咖啡，我的咖啡都自己花钱买的，我都没钱了。路德小哥啊，你还金屋藏豆啊，你过书多可怜，你看那都说没钱了，你看我女儿香港被他们扣了15亿港币，都去要钱去了，太搞笑了。我说要15亿港币好像我就没钱了，你说这帮王八蛋啊有多黑啊，我15亿我不要了，你们为什么150美金都不能把妈给卖了。我有一次问和平，我那时候特傻，我说和平先生，为什么海外这些民运呢就为了1000-2000美金都骂娘了，都打起来了几万美元。和平哈笑，你真天真，100美金都能把娘给卖了。我现在我真发现了，和平真是高人，真是高人。7171，哇塞，挺过砸过的都是靠我喜欢的。我也不是不差钱儿，那差个几十万亿美元还是缺的，几十万美元，打官司、吃饭啊、坐游艇、坐飞机、坐豪宅，这一辈子需要钱，买衣服，再过再花1000年也花不完了，这是肯定的啊，这是肯定的。要没这两下子，那开玩笑呢？我的老婆孩子，我这么多员工，我那律师，你那律师费多少钱啊？是不是？料子设计师的厂子有2家，一个在土耳其，一个在意大利，说所有这个材料不允许任何人用。你说这不混蛋吗？你说这材料不让用，人家给我选了一个料，这个料多少钱呢？6美金，看上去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这哪产的？咱们广东武官找的。东莞啊，我说这还不行，我说我这不行，这就看到了上次那个衣服啊，被我们阿姨误洗，给洗成那么短了，那衣服是绝对不能洗的，那料子，没办法了，就跟这个人商量，我只要你20万件，剩下以后我不要了，我们自己想办法生产类似的，就这哥们怎么商量也不行，最后跟我要价要多少钱呢？要300美金一件，少一件不行。300美金说实在话就太贵了，因为成本下来就350了，要送20万件的话可能就700万美元了啊，然后我们定要定200万件的话，那你先算上多少钱啊，那就是将近7000万美元。但是我不能忘记这就是文贵，最后我找到办法，在这儿不说啊，我保证是那一模一样的料子啊，我那样板都留着呢，大家想将近我把样板给你寄过去，就是要那个料子，这个料子呢已经生产出来，哎呦，这回我一看我满意了。然后昨天我试了一下，我呢是这么做的，现在帽衫儿啊，咱们这个最多长期挺过的，每人男的一个帽衫儿，一个就是 polo 衫 T 恤啊，英国人 T 恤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个群里边常联系的帽衫儿 T 恤，再加一个拉链衫儿，这是男士的，女的。帽衫只有女的有白的啊，只有女的有白的，那个白的拉链衫，然后白的，然后加一个 T 恤啊，就这个只有女的有白的，说这一个人就是6件啊，其他的人就是1件啊，这样的话就是这次20万件。现在呢是用的那个绣的啊，黑配黑啊，白配黑，然后黑配金，是这么做的。哇，真漂亮，真漂亮！时间是很慢很弱的，但是绝对值得大家收藏。站桩真棒，说是郭站桩。所以现在所有要站桩的战友们呢，大陆的啊，跟我这个联系好的，上次发帽子渠道一如既往，一如既往啊，咱们还不玩那个空中玩那个，还是用那个同路的啊，还是那几个人啊，大家知道。然后呢，国外的跟 Sara 联系，或直接跟我联系，好不好？或直接联系。找莎莎就可以了。
什么叫要东西八零八八，什么叫开不了口啊，你拿我当外人就开不了口呗。1221激动啊，对呀、啊、这又不是什么，这个是你们见了郭占庄的本面貌啊，他比帽子高多少很多倍，很厉害。这个我身上穿的这个 Rico Owen， 这个人了不得啊。 Rico Owen 呢常驻巴黎，一共设计团队六个人，每一件衣服他自己设计。他在意大利在一个山上有一个他厂子，本来是他给我们生产，这个厂子只和给 Rico 生产。大家看看啊，我这个衣服你看他这个收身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个地方你看我给剪了，我给剪了，看到没有？他原来是，人家都是模特身穿的是100%贴身的啊，这是那个丝加棉的，这个料子是他的研究出来的。那么呢，我一剪，我买了10件，一件是3000美金吧，这样的件啊，如果是棉的，大概在800美金。那么这3000美金一件，我买了10件，我就咔嚓一剪，我就运动时候穿啊，很舒服。结果呢 ，Rico Owen 先生看到我剪了，头两天我去的时候，他给我做短款的，给我做了一堆搁在那儿。郭先生，我给你做的短款。然后呢，过两天你们看到我穿那个高领的 polo 衫，哎呦太漂亮，棉的。他因为他看到我穿的我自己定制的 polo 衫 ，Rico Owen 先生去年看到的，围着我转了半天，摸了半天，一句话也没说，回去就给我做了那些东西。哎呦，特别棒，我买了10件，但是那很贵，都是大概1500。1800一件，1000美金一件，而且只有我有，别人没有。我就问他，我说你给我战友们加工加工，最便宜的多少钱一件？最便宜的我成本就300多美金，不像爱马仕，40倍加1块钱加40。他说我这个就是小小作坊，而且不搞大，所以他的这些款呢，我们都可以用，但是呢，这个成本呢太高太高了啊！我你说。花个几千万美元给战友们没问题，1.8万美元也没问题，但是你说年年给1亿美元、2亿美元，我真做不到，抱歉啊。是黑的，现在多。今天我这会儿还会倒上大概30箱嘛啊，还30箱，但是已经取出去很多了啊。现在说三二呢有一些，找321，然后呢我再告诉你，郭占庄的帽子现在已经在改款，啊也在改款，这回又反映很多的意见啊，非常非常感谢。再改款，改得更加漂亮。接下来又订20万只，20万只的16万只以亚洲和大陆为主，2万只到这边来。这是战帽、战服。我给大家说的是，本来两周前，就上将近3周了吧？就我上次上船之前，战服拿来让我试了。说实话，我不满意，但是我想接受，因为我着急呀、啊，我给大家许了，快乐嘛。但是我们那个团队说，郭先生，你绝对不行，绝对不行。为什么呢？就是我们那个拉链，就是这块收身感没收好。就我们这个材料非常非常特别。记住我今天视频说的话，当战友穿的那个战装，你就知道这个衣服多实用。这是那个搂人皮啊，你想欺负就欺负啊。即使啊，许诺，你给他，你问问他，他还记得你给他捐过钱吗？就像那贪官一样，家里边一袋子一袋子钱，从不记得啊，不记得任何人给送的，但是他绝对记得谁没给他送。所以呢，昨天战友呢，就说这个家里人特别不高兴，说谁都敢欺负我这个郭先生，都敢欺负。他们就看到郭叔老实。我今天第一条啊，正事小哥，你现在可以直播，昨天直播。啊，这直播我形象那么差，这个太坏了。还有这个路德，你俩就年轻呗，欺负我呗，就是是吧？今天的题目咱们统一一下啊，统一一下，就是我刚才要说的题目，就是昨天这么多战友啊，很多人说这个他们看到这些海外的伪类们骗不了捐，骗不了钱，拿着这郭叔就当着这个老实人欺负、乱骂、侮辱啊，然后呢，动不动说郭叔这郭叔那，说他们瞎了狗眼了。郭叔做了那么多事情，郭叔有那么多选择，刘延平、孙立军。昨天我跟我律师都急了，我律师让我这个最近不喝酒了，或者说出血吃太多了。还有我保健医生，我说你看，我每天工作16到18小时，酒不让我喝，烟不让我抽，又不去夜总会，也不桑拿，也不按摩，
啊，这就穿点衣服。你们现在啊，好家伙，这管那管，我说让我活着干嘛啊？我这一说，他们也不高兴。所以说，亲爱的战友们，我经常大家汇报为主，郭战服、郭战装，还有一个就是国内的战友们担心我郭文贵被欺负，请战友们放心啊，文贵绝对不是他们想象中的披着羊皮的狼啊，是那装神弄鬼伪君子来干坏事的，肯定不是，事实证明。但文贵也绝对不是啊，披着狼皮的羊那么懦弱啊，这样你一吓唬我就把皮就扔了，我跟羊一样随便你吃，那是不可能的啊。文贵就是来灭共灭盗国贼来了，记住我的话，战友们，一切都非常好，请你们不要担心。昨天和前天你们的那些信息我都收到了，有些话我给你们回了，有些我们有话没法回，好不好？我在这再说一遍，国内的战友们，一切安全第一，你们任何争取都是徒劳的，没有任何实际意义，那就根本不配跟文贵当战友，你连自己都保护不了，怎么能保护别人呢？保护好自己，好不好？不要做傻事儿，更不要和任何人抵抗。他们那一阵子里边，兔子这个老鼠拿手榴弹啊，在窝里边搞恐怖，但早晚一天炸死了自己。他早晚得松手啊，他松手那一刻就啪就炸了。你别去惹他去，你惹他干嘛？他拿着个手榴弹砸你两下子干嘛了？别这样，好吧，亲爱的战友们。祝你们一切顺利，家人平安。我们再次为所有的员工14亿人民啊，祈祷有信仰的自由、宗教的空间，让大家都平安。